港股市場又炸啦！全球第二大無線通訊模組提供商港和通今日正式啟動港股 IPO 招股，港和通市場份額15.4%，汽車電子、智慧家庭領域市場份額第一。2024年營收69.71億，淨利潤6.77億，表面風光無限啦。但2024年Q4嘅淨利潤暴跌85.21%， 2025年嘅 Q1 再跌37.3%， 連續2個季度嘅業績斷崖式下滑喎。但其前5大嘅客戶收入佔比高達58.3%，海外嘅銷售佔比59.4%， 客戶太集中啦，海外依賴太深啦。另外，佢嘅募集資金嘅必要性都存在懷疑嘅喎，研發投入佔比從11% 降至8.78%， 帳面資金充足，但係仲要融資。不過港股今年 A 加 H 股陣營大擴容啊，已經有11間嘅企業完成咗雙上市，募集超過1800億港元。港和通加入之後將進一步提振科技板塊，物聯網市場預期到2023年超萬億嘅美元。港和通嘅 5G 加 AI 嘅技術正好卡位，10間基石投資社、中國太保、太平洋資產管理、廣發基金等都已經承諾咗認購12.53億港元，佔募資嘅總額近半㗎。港和通 A 股嘅股價係31.58元，港股 IPO 發售價係19.88到21.5港元。呢波打新你敢衝嗎？打新就用方德字頭 APP， 最高10倍融資打新，零利率入場。